要挑战90秒5两螺蛳粉是吗？应该可以吧？我觉得你不行。我看你视频自己在家挑战了5两螺蛳粉是吗？我也反正不着急了，反正就是一锅。一包一包自己在家煮的不？他？我看你是4分钟吃完是吧？吃完多少？你的那个5两啊，自己在家挑战煮的那个袋装螺蛳粉。那你的水，你再看一下，是4分钟吗？40多秒好不好？水40多秒。40多秒，你骗人嘛？你给他放一瓶水进去。牛吹大了吧？我觉得。啊？牛吹大了。看着就行，是哦。用实力证明。那你说你这一碗能多久能吃完？多少秒？我不知道，因为你这么多油的话，它就会不一样，油它会比较容易呛到。那还是怕胖子加螺蛳粉吗？不过也没关系，即使有这么多油，别人也达不到我这个水平。等一下你们就会见识到湖南的职业选手的实力。其实1分钟1两是很正常的。职业选手的实力啊！秋哥，我觉得你虽然嘴上很嚣张，但是我觉得内心可能还是有点紧张的。还真有点紧张，因为这么的帅哥美女，你这转一下，你看多少人在拍？多少人？我都数不清了。你说有上百台手机在拍你哦。对啊，主要是你来了。真的，我挑战了这么多场，我还真的没见过这种状态，人家也就1个人2个人在拍，你们这里见过吧？没见过，没见过。刚才不是去东华那边吃了吗？今天以前呢，我说的。哦，今天以前。哦。胖子服务还是做到，你看他都给我提了这么大个地方在上，没得说啊，没得说，非常有义气。VIP 待遇吧？你刚不是说我嚣张吗？那可能是粉丝他们误会了，搞得我有点不好意思给他上课了。他这里的青菜，这个是什么青菜？这个是小白菜吧？你吃了我就开始啊，你吃了我就开始，我是最开始啊，对，你还是阿姨，然后开始了。粉吧。太猛了！哇！你跟龙卷风一样，都是不用夹的。这白齿，这牙齿白瞎，白长了，不需要牙。才28秒。破纪录了！哇！ 33秒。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职业选手啊，就是。真的职业选手啊，胖子，我有被吓到啊！胖子准备按了，胖子手机。你放下筷子我就按，你知道吗？应该没了吧？可以。哇！不够1分钟57秒，真的1分钟不到吃完5两，我看算一下，换算下来是我的多少倍？20多倍。我吃的话要20分钟左右。还是加辣的呢。对，而且是加辣的。我说过了，3分钟之内能吃完的，在我们长沙至少有7、8个，3分钟之内2分钟。那你们在你们长沙，像你这样的有几个？我是最顶的那个。可以。还比我低一点点的那个，应该也是1分钟左右可以吃。 1分钟左右啊。有两个王者，其他的都是钻石。目前最高纪录，还有谁想来挑战吉奥哥的？所以喜欢挑战、喜欢吃嗦粉的，你们来挑战胖子的螺蛳粉，破我的记录。神一样的男人，肌肉哥，哇！今天终于认识了。哇！胖子要换偶像啦！胖子，你有没有被震惊到？现在缓过来了没？胖子？其实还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看他的视频就已经见识过了，他的确是很厉害的那一种。亲眼见到和视频见到又真的不一样，也会更加震撼一点。关键你的螺蛳粉其实真的味道是不错，有了，但是呢，就是你这个辣度还是差了点。对啊，这个辣度我不跟你聊，我不跟你聊辣度。好了，走了，明天来挑战7呢。拜拜。拿螺蛳粉。拿螺蛳粉啊，舅哥。对。
服务员连粉都不要了。哦，现在都是礼盒啊，有礼盒有金子，真的高档大气上了。哇，好多啊！哇，鸡肉哥57秒，撸走胖子10箱礼盒装。喜欢吃螺蛳粉的啊，可以买一点胖子的螺蛳粉回去尝一尝。但是如果你非常能吃辣的，你自己准备点辣椒油。我这个因为它的辣度真的不够。我这个辣椒已经够辣了，只是你特别能吃辣。我是那种特别能吃辣的。啊，对对对。好，感谢鸡肉哥来我们柳州品尝螺蛳粉，也把我们正宗柳州螺蛳粉带回湖南，感谢你，好不好？来，握个手。螺蛳粉好不好吃？